国际消息，咱马上来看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去拜访拜登，两个人拢表示讲会来强化两国的军事合作。岸田是要搁早250张日本的这个沙克拉的球仔去送给拜登，那拜登是强调讲会继续甲中国的习近平来对话，减少误会。 美国总统拜登甲夫人吉尔迎接日本首相岸田文雄翁仔某来访，伫北京南草皮隆重的欢迎仪式了后，双方举行双边会谈。两个人表示会强化美日同盟，反对单方面改变现状，甲维持台海和平稳定的重要性。まず私たちは力または威圧による一方的な現状変更の試みは。 世界のいかなる場所であれ、断じて許容できず、同盟国、同志国と連携し、引き続き毅然として対応していくことを確認しました。岸田也带来250粒代表日美友好的燃尽之的烟花球仔，庆祝美国会伫2026年建国250周年。双方聚焦以哈冲突。 俄俄战争甲北韩台海等议题发表看法，拜登特别俄罗岸田谴责俄国入侵乌克兰，甲伫联合国安理会力推防止核武混大议题，佮坚定维护南海航行自由等。拜登也讲到，最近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通电话，双方同意维持沟通管道。I've recently spoken at length with President Xi, and we've agreed that we would one. Have personal contact with one another whenever we wanted to discuss anything, so there'd be nothing slips between, as they say, between the cup and the lip. 岸田也表示，会甲美国继续呼吁中国履行成为大国责任。拜登七夕暗伫北京举办国宴款待岸田，包括亚马逊创办人贝佐斯、前总统克林顿甲希拉蕊翁仔某、参电准会主席鲍尔等人，拢是嘉宾。拜登甲岸田伫晚宴共同举杯，拜登也特别强调，美日同盟关系是以前所无的坚定。公司新闻，陈慧婷编译。